这是一部你很难猜到结局的电影，当谜底揭开的时候，你会情不自禁地去寻找前面埋下的每一个伏笔。一架客机拉着109名乘客前往目的地，在飞行的途中不幸发生了空难，飞机坠毁在了海滩的附近。灰头土脸的男主从昏迷中醒来之后，看到了四分五裂的飞机的残骸。女主安妮是一名心理治疗师，上级领导酱油叔把疏导幸存者心理的工作交给了她，而且提醒她要更多的关注一下男主，因为男主的反应跟其他幸存者不太一样，完全没有空难后应该出现的恐惧和焦虑。安妮来到医院见到了男主，男主对安妮是一见钟情啊，强烈要求安妮一对一的单独治疗。令安妮不解的是，男主似乎有一种特殊的能力，他不仅知道安妮有一个姐姐，而且还说了一些很奇怪的话。安妮忙完工作刚回到家，邻居李大妈就过来敲门了。李大妈不仅帮安妮送来了洗完忘了取的衣服，还说了很多贴心的话，看上去异乎寻常的热心。安妮最近几个月跟姐姐的关系有些紧张，她本想打电话缓和一下，但是姐姐家始终没有人接电话。自打出事之后，男主每天晚上都会梦见空难时的景象，不仅如此，还有一条长毛狗经常冲着他大喊大叫，搞得他心烦意乱。目前已知的幸存者包括男主在内只有5个人，其他的4位参加了安妮的心理安抚小组，但是这4个人对出事前的说法不尽相同，有人说是机械故障引发的空难，有人则说是机长的不负责任造成的。尤其是金发姐说话前言不搭后语，自相矛盾，语言不详，把安妮难为的是直挠头啊，无从下手。当几个人正聊着的时候，窗户外边突然出现了一位谢顶大叔，安妮刚想过去问问，谢顶大叔呲溜一下又躲开了。虽然很多幸存者都说在出事前看到了发动机起火，但航空公司的眼镜叔却坚称是飞行员疏忽导致的事故。转过天，安妮来到男主家进行了第一次的心理疏导，男主再一次展现了自己的能力，他居然能准确地猜出安妮喜欢喝什么口味的咖啡，这让安妮吃惊不小。这次的治疗，男主明显占据了主导地位，安妮聊的是工作，但男主却不断地聊着他，搞得工作氛围非常的暧昧。安妮是节奏也乱了，心房也颤了，只能跟男主说改天再见了。在第二次小组治疗中，安妮发现其中的一名幸存者没有来，金发姐也表现得相当不配合。就在安妮正打算开车回家的时候，幸存者之一的王大白突然慌慌张张地跑了过来，让安妮赶快开车离开这里。在王大白的指挥下，安妮再次看到了那位谢顶大叔。王大白怀疑这个谢顶大叔是航空公司的人，为了掩盖空难的真相才被派过来监视他们的。晚上安妮回到家，再次给姐姐打了电话，但依然没有人接听。过了没几天，安妮再次来到了男主的家里，这次男主不仅大胆地向安妮表达了自己的爱慕之情，而且还有了动手动脚的行为。两人正聊着的时候，那条长毛狗又出现了，搞得男主非常的郁闷。安妮和男主告别的时候，男主主动把自己家的钥匙递给了他，这种赤裸裸的示爱方式令安妮有些不知所措。他跟男主约法三章，如果今后还想再见面的话，男主不能再追他。双方的话题只限于心理方面的治疗，不许再扯别的乱七八糟的东西了。在第三次的小组治疗中，幸存者王大白也缺席了。这时候航空公司的眼镜叔突然不请自来了。眼镜叔来的目的主要还是强调这次的空难是飞行员疲劳疏忽导致的。对于这一说法，安妮完全不认可，她觉得这就是航空公司在推卸责任。接下来安妮开始频繁地跟男主接触，经过一通俗套的感情交流，两人很快又坠入了爱河，发生了水到渠成的不可描述之事。一直打不通姐姐的电话，于是安妮便拿着花来到了姐姐家，但遗憾的是姐姐并没有在家。随后安妮又来到了幸存者王大白的家里，想打听一下王大白为什么没有去参加治疗，可惜的是王大白也不在家。当他正准备离开的时候，之前一直跟踪幸存者的那位谢顶大叔突然向他跑了过来，把安妮吓得虚晃一招撒子就撂了。但谢顶大叔似乎并无恶意，并且还请求安妮帮帮自己。原来谢顶大叔也是空难的幸存者，只不过出事之后他什么都想不起来了。他看着另外一位幸存者王大白很面熟，因此才跟踪王大白，希望能从王大白那里查出自己的真实身份。但王大白认为他是航空公司的人，因此一直躲着他。晚上男主骑着摩托车来到了飞机坠毁的地方，他坐在了自己之前的位置上，很快就回忆起了出事的那一幕。当他惊慌失措地跑出飞机的残骸，一个老头突然出现在了他的面前。为了证实航空公司在掩盖空难的真相，安妮带着谢顶大叔来到了机场，找到了眼镜叔。因为谢顶大叔在出事的时候也看到了发动机的爆炸，安妮怀疑那两名没有参加治疗的幸存者很有可能被航空公司的人给灭口了。谢顶大叔一眼就认出了眼镜叔，但眼镜叔极力否认跟谢顶大叔见过。当安妮正在痛斥眼镜叔的时候，突然发现谢顶大叔不见了，旁边的人都好奇地看着他，搞得他相当的尴尬。晚上幸存者之一的金发姐正等着安妮过来治疗的时候，突然看到窗外有一男一女正目无转睛地盯着他。金发姐意识到大事不好，摸头就跑。这时候安妮和男主刚好赶了过来，三个人一起来到了安妮家。安妮和金发姐聊天的时候得知，金发姐的父母在她6岁的时候就去世了，她是从小跟着伯母长大的。到了后半夜，那条长毛狗突然来到了安妮家的门口，
这时候男主突然想起来了，这条狗其实就是他自己的狗，不过狗狗在男主六岁的时候就死了，因此男主认为自己并没有在空难中活下来。安妮一听意识到这很可能是男主因为创伤后应激障碍导致的胡言乱语，于是极力劝男主不要胡思乱想，但男主并不听劝，他飞奔出家门，一路风驰电掣地跑到了火车站。为了验证自己到底有没有死，男主站在了铁轨的中间，一列疾驰的火车冲着男主扑面而来。火车过去之后，男主居然啥事也没有。意识到自己已经死了的男主万念俱灰啊！人鬼殊途，为了不牵连到安妮，他骂骂咧咧地把安妮给撵走了。心灰意冷的安妮回到家，发现金发姐也不见了。这时候，热心肠的邻居李大妈走进了屋。李大妈说，金发姐刚才跟着一男一女离开了。李大妈劝安妮别操那么多的心，说男主和金发姐都不会有事的。当李大妈提起男主的名字时，安妮感到非常的吃惊，因为她从来没有在李大妈面前提起过男主的名字。为了搞清楚这一切到底怎么回事，安妮来到了上级领导酱油叔家里。他认为那些没有参加治疗的幸存者肯定是被航空公司的人给暗杀了，但酱油叔却表示真相和安妮想象的完全不一样。安妮再次来到了姐姐家，发现上次她送的那束花已经枯萎了。当他正在瞎琢磨的时候，航空公司的眼镜叔再次神奇般的出现了。眼镜叔说，飞机上的109名乘客无一幸免，全都死了。这一切全都是机长的错，因为当时机长正在办离婚，并且跟一位空姐好上了。对于眼镜叔说的这些，安妮并不认可，他仍坚持认为导致飞机失事的原因是机械故障。这时候，眼镜叔说出了一个令安妮震惊的真相：原来眼镜叔就是那位机长。此时跟安妮对话的其实是机长的灵魂。机长离开之后，安妮发现机长的手提箱忘在了这里。他好奇地打开一看呢，发现了那次航班的全体乘客名单。令他无法相信的是，他自己的名字居然也在其中。原来飞机失事之后一些人由于死得太突然了，并没有马上意识到自己已经死了，他们的灵魂失去了记忆，这时候必须有其他的灵魂引导他们发现真相才行。当时安妮和男主坐在一起，两人很快就打得火热了，这也是为什么男主会知道安妮有一个姐姐和她喜欢喝什么口味的咖啡的原因。而他们这些灵魂必须有其他的灵魂为其领路，才能踏上新的生活。为男主领路的是他的祖父和那条长毛狗，而安妮的那位邻居李大妈其实是安妮已经过世的祖母，他的上级领导酱油叔是他小时候的老师，而把金发姐领走的那一男一女是他在小时候就死去的父母。安妮终于回忆起了在飞机上惊心动魄的那一幕，是他第一个发现机长和空姐关系不一般的，也是他第一个看到发动机起火的。虽然无法逃脱必死的命运，但男主最后那些鼓舞人心的话还是让他感觉心里热乎乎的。看完这整部影片，我们还是来首唐诗压惊吧。是否真的有来生，这事谁也说不清，好好珍惜在当下，其他一切都随风了。